在，这逻辑不就又避回了吗？首先是我们狂客的旁观者，歌词又呼应上了，你在追赶什么？你在追赶什么？而且一博在旁观者彩排花絮里就穿着 T 恤配马甲，结果战歌也来了个同款造型，总不能每次都这样巧合吧？就像他这里绘声绘色的形容那个倾斜的火车，闲得像个人又得这样。你看又是谁就在那个火车上拍了一样的姿势，咱就说这不就是情侣打卡动作吗？先是和爸妈一起打卡了，弟弟去过的瑞士伯尔尼，更是走过他走过的路，看了他看过的风景，还在这里大秀情侣卡包和 iWatch 情侣手表，他俩都要对我们脸上秀了，还不可等啥呢？再看文案里的停停走走间，又呼应上了弟弟的走走停停，看吧，这小情侣的口癖习惯又暴露了吧。